朋友们，现在你们面前的是一只狮泉河阿里地区的流浪猫。事情很简单，我们的车队呢走在狮泉河阿里住酒店住这个宾馆的时候，然后我遇到了这只小猫，问了问服务人员也没有人领，一直是好几天了。所以呢，就有一个问题想问大家：如果你自驾游在西藏在这种偏远的地方遇到这种流浪猫或者是流浪狗，你会不会领养它？好，这只小猫呢，我不知道有没有朋友养过猫的哈，大家给看一下，这是一只什么猫啊？因为这个我是外行啊，虽然也养过猫狗，我是外行，我很漂亮，跟一个雪豹似的哈，很漂亮。如果要领养这只小猫，或者是救助这只小猫的话，要面临很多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就是我沿路要把它带回去，我要回到成都，是不是？这沿路呢也是高海拔，是吧？狮泉河这边是4500左右啊，那要沿路走阿里大北线把它带回去，这一路也是个问题，你吃喝拉撒的、生病啊等等的哈，毕竟比较小。你们有好经验可以告诉我哈。第二个事儿也是非常关键哈，因为有可能你会遇到，如果真的要领养它，它这一辈子就交给你了，是吧？喜怒哀乐，然后吃喝拉撒，它也会生病，它也要做各种检查。昨天呢，我们给它打了一针这个狂犬疫苗嘛哈，然后给它剪了剪指甲哈，然后看还比较健康，还挺好的。所以说你可能真的会遇到，因为在拉萨的时候，拉萨有一个猫狗的一个什么基地，我不点名了啊，有很多遗弃的，有些不知道哪儿来的，也有一些旅游者放弃的、丢弃的也有。这只小猫呢，我呢在云雾缭绕的时候，冒烟的时候，它跑到我身边，应该算也跟我好像很有缘分哈。那你们看看，我离近一点。准备给它起个名字，你们有好名字吗？你们支持不支持我养这只小猫，把它带回去，是吧？我相信有些车友呢也遇到过一些流浪猫、流浪狗，是吧？也帮助过一些，而且呢，有很多时候呢，也是一些无奈的情况下，无法把它去收养哈，都能理解。但是要决定去养它，就要好好的去照顾它，当家人一样。养猫来说，我确实不是。这我不行，你问我西藏这个一些路线攻略行，养它的经验我真不行。欢迎朋友们、车友们给我一些好的建议哈。这个小家伙昨天晚上在我这个酒店的床上，在我的床上还尿泡尿，不知道什么意思，谁给我解释解释？好了，咱们遇到都是缘分哈，不管是你在路上自驾游遇到的人事，还有包括他，应该都是缘分。都要去珍惜，是吧？好，朋友们啊，这个我得求你们帮帮我啊！这个猫，我该不该领养它？我要养的话，应该怎么养？应该怎么照顾它？真没经验。朋友们啊，明天我们就出发，从狮泉河走阿里大北线317开始往里向东，一路向东了该。聊到这儿，听听你们的建议。